现在演示一下这个连续焊接。这个就是连续焊，焊点的话也是白亮的。这是3毫米的铁连续脉冲焊，焊出来的焊点。这是1.0黄铜管焊接，因为它里边含锌，含锌的话可能会有黑灰，黑灰的话都可以蹭得掉。这个是焊完后的焊点。现在用大电流看一下黄铜管，现在电流是55。有黑灰可以蹭掉。这是一个弹簧焊接，这是紫铜管和铁管，不同材质也能焊接在一起。这是一个搭接焊，这是紫铜条，先预一下热。现在演示的是脉冲焊，焊接这个0.35的不锈钢防盗网。用的是一个稍大的电流，不会焊穿，也不会焊透。上面焊的是小电流，现在再看一下这个大电流，电流变大，它焊点就会相应加大。上面这个是小电流，下面这个是大电流。黄铜板外置件焊接，不加焊丝。好，没事，把黑灰给蹭出来。这是紫铜和黄铜管焊接。不同材质的话也能焊接在一起。现在演示一下这个连续焊。这个就是一个搭接焊接，用的是焊丝。